年在家学会了这个糖醋排骨，全家人抢着吃，油热放姜片，十块钱的排骨，两面炸至金黄色，加冰糖，炒出糖色，倒入开水，没过排骨，生抽、老抽、料酒、盐，小火炖20分钟，最后倒入香素，大火收汁，酸酸甜甜，太好吃了。